像我们这种一生都在追求身材管理的人儿，瘦下来夏天是要穿树叶子出门的，旗袍开叉是一定要开到太阳穴的。是的，孕期也要美美的。4个月这个肚子已经遮不住了。哎，但是这个屁好像变翘了。闺女小学毕业放假在家了，哎呦，现在臭美啊，给我提了好多要求。今天要做头发做指甲，就给她一一约了，现在送她过去。哎呀，坏了，苏打水爆了。来看一下今日三餐，今天全天摄入约1600卡。早饭是50克荞麦面，2个西红柿，2个卧鸡蛋。午饭炒菜我都是用牛油果油稍微喷一下，西红柿、包菜、蘑菇，尽量种类多一点，蔬菜混合在一起炒。空气炸锅200度30分钟，烤了一块200克的三文鱼，出锅撒柠檬汁、海盐、黑胡椒。主食是一根低钙水果玉米。姐妹们，不知道是不是孕激素的刺激啊，我这个从不流泪的铁血女儿最近特别容易哭。我看到《西游记》3打白骨精这一集，唐僧冤枉孙悟空。我知道从小到大看到这一集我都很难过，但是我今天哭了出来。我的空空被冤枉了，我难过呀！老逼灯，不行，我得振作起来，强迫症砍完最后一排玉米。收拾收拾，打扮一下，小头一弄，小妆一化，咱们不能为孙悟空哭泣了，出门嘚瑟去。把闺女送到美甲店交代了一下，我跟大哥2个就来屯子里逛了。昨天有个姐妹跟我说，依晨，我吃的很干净了，还是不瘦。我说你把你一顿吃的饭拍照片给我看看。结果她发了一张照片，有脸盆子那么大的一盆凉拌西兰花，再加上3根老玉米。她说这是她一顿晚饭的量，而且她说这是轻断食。我说你这是轻轻的垄断一种食物。我想起来之前还有个人跟我说，他早上上厕所之前称了体重69.8公斤，去完厕所回来70.2公斤，问我怎么回事。你让我说什么呀？要不然你秤坏了，要不然你刚去厕所吃了半斤，要不然你拉秤上了。哎呀，逛完街了，这是我们家公主也做完指甲弄完头发了。他们爷俩就是吃牡丹楼了。我下午吃了一袋鲜核桃、无糖希腊酸奶，还有一颗桃子。握手也没用啊，这是我的呀，这是我的桃子呀。晚上实在吃不下了，2个煮鸡蛋，1盘炒生菜，这就是我今天的进食。我现在训练计划是1周3练，周末打算去吃个贵州3汤火锅，真的是吃饱了看谁都顺眼。你想想，农民起义就是这么来的，吃不饱饭见谁都砍呢。那今天 vlog 到这里了，周末愉快，拜拜。